重要的是来进来。好吧，咱们来说。那里进来。上1个半小时，接下来。几率啊，我们先上几率啊，然后再上那个数据分析。要上数据分析。对，数据分析也要上。老师，所以有口香糖吗？有，等下再拿给你。来，先上课啊。那个几率先拿出来哦，那当然也是跳着上。那排列组合教比较多，几率我就教比较少，大概教一下概念就好。那先翻面，先翻到第6面范例9，第6面范例9哈，第6面的范例9。然后你们先做看，这是92年数理的题目哈，考那个什么分组分堆。我们上礼拜讲的分组分堆的那个概念。好，你们先看看题目，快点哈。他说有10名学生，那这10名学生其中有2个，一个叫陈武，一个叫韦国，然后每天都2个人担任值日生 ，OK 吗？然后他现在跟我讲说，5个工作天哦，星期一到星期五每天都2个值日生哦。那他问我说，那个陈武跟韦国要同一天担任值日生的几率是多少？哦 ，OK 吗？OK 啊，好，然后你们先想想看分母长怎样啊？我们先来看那个几率的分母哈，先自己想想看分母应该可以怎么写哈。分母就是这10个同学没有限制的时候，会有几种担任值日生的方法哈？你们自己想想看，快点。10取2。好，原理是怎样来？大家看到这边，我还是画个图哦。原理就是分母就是没有限制的时候，我先把10个人分成几堆？5堆。分完5堆以后，然后再排入什么1、2、3、4、5 ，OK 吗？那所以就是什么70取2，然后来18取82，然后来62、42跟什么22，然后要除以几阶？除以5阶哦 ，OK 哦，因为堆数一样的，1、2、3、4、5的堆数一样 ，OK。那分完堆以后要排进去，排到1、2、3、4、5这5个工作天，所以要乘以几阶？可以乘以5阶 ，OK 吗？这是分母，好不好？那图稍微画一下，比较好懂。然后你们看一下分子哦。分子它要求那个什么陈武跟韦国要同一天担任值日生，所以你注意看分子的话，就是把陈武跟什么韦国怎样？绑一起啊。所以剩下几个人？8个人，8个人要分成几个2？4个2。然后呢，再排入什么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自己想一下。所以应该怎样？陈武跟韦国已经同一堆了，所以其余剩下几个人？8个人，分成几堆？4堆，所以就是C82、C62、C42、C22除以几阶？4阶，然后再排进去哦，排到1、2、3、4、5是4阶还是5阶？5阶哦，那记起来啊，排进去包含陈武跟韦国这个也要排进去，所以要乘以5阶，那这算出来就是答案了。那我们一样不算，好不好？自己回去做。这一题只是考你分组分堆的概念哦，非常的简单，数理的，好吧？反面，然后数甲喽，接下来有2题数甲，我看一下哪一题。都没有数理哦，那个第11面范例26，自己做做看，这一题比较简单哈，也是社会组的。然后你们一样，先去帮我把分母找出来啊、哦。范例26哦，第11面范例26哦，81年社会组的。然后你们先从它的题意里面去把它的分母列出来给我看啊、哦。白板的可以擦掉了吗？那个，这样，可以擦掉了吗？喜欢好，那个任君 ，OK 好，擦掉。然后我们来研究一下分母好不好？他说0到99总共有100个数字，然后甲乙2个人各选3个不同的数字。那你们猜看分母应该长怎样？没有限制的时候，分母应该长怎样116、196、198。对，分母是什么？
想想看啊，负一个是讲什么100什么9998是就是100取3。100取3哦，就这样子而已吗？还是怎样？好，再乘一个什么？C100取3哦，分母是长这样的哦，因为甲跟乙同时从那个什么0到99里面选3个数字出来，所以分母是2个 C100取3哦，因为有2个人了，知道 ？OK 吗？然后你们现在看分子，分子说2个人选的数完全相同的几率是多少？所以来分子要怎么说？我先让甲去选，所以就100取3，那乙呢？就一种 ，OK 吗？或是写什么 C3取3 ，OK 吗？所以这个就是第一小题的答案哦。它重点是第2小题哈。我这页印好歪。对啊，这是印的比较歪一点，没关系啊，看的。至少有一处相同。2个人至少有一处相同，凭你们的直觉怎么做比较快？对，反向，知道？现在上礼拜排列组合教完后，应该稍微有点感觉。至少有一处相同，那就是用全部不同。几率的全部就是多少？就是1去扣掉2人均不同。等一下后面还是有这种题目哦。然后来2人均不同，分子长怎样？自己想一下，100取3，100取3，来分子长怎样？先100取3，先让甲选，好不好？100个选3个出来哦，乙剩下几个数字可以选？97，好，所以是97取3。那答案是多少我也不知道了，不重要哦，就列式就好了 ，OK 吗？可以理解吧？好 ，OK 好，那就翻面喽。好，我先挑我觉得比较重要的题目来做哦。范例38，15面的范例38。每天做饭哦，剪刀石头布的问题哦，5个人去做剪刀石头布哦，自己想一下。OK 吗？5个人去做剪刀石头布，那你们想想看，分母长怎样？第一小题教下一个人获胜，那你们想想看，分母长怎样哦 ？OK 吗？3的5次方还是5的3次方？好，想清楚一下哈。3的5次方，每个人都有3种拳头可以选，所以就是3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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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，3的5次方，这应该没有问题啊。那现在下有一个人获胜，你们自己想想看，应该怎么说？应该怎么定？就是先怎样？先C5取1 ，OK 吗？5个人选1个人获胜。那接下来考虑什么事情？他获胜的方式会有几种？是获胜的话，我有3种拳头可以选 ，OK 吗？所以就 C3取1，看懂吗？那比如说我获胜了，我出布，那代表其他4个人都是出什么？石头，所以其他4个人就几种？就1种而已 ，OK 吗？可以理解吗？好，再说一次哦，先5个人选1个人获胜 ，C5取1，然后获胜的这一个人有3种拳头可以选，3取1，那我选布。其他4个人就选什么石头，所以就其他4个人就1种 ，OK 吗？不用看答案了。来第2个，你们自己列列看，如果恰2个嘞，这个程序恰2个获胜嘞，所以第一个就是什么C段，C52，然后接下来 C 什么31哦 ，OK 啊，5个人选2个人获胜，那这2个人。从拳头出一个拳头出来，比如说2个人都出布，那另外3个人就出什么石头，所以另外3个人就是也是乘1，所以这个整个题组里面唯一要变的就这边而已 ，OK 吗 ？C51、C52，第3小题就 C53，下一小题就 C5取4 ，OK 吗？好，那重点是我先要讲第5个，平手怎么算？那就5个都不一样。平手有2种，还有全部一样。好，平手有2种解法，一个叫正向解，正向解我已经解了，在那个令解那边你们看一下哈。那这一题为什么叫你们先算第1小题、第2小题、第3小题、第4小题？我用全部去扣掉
恰一个人获胜，再扣掉恰2个人获胜。几率一定就是全部加起来对。好，所以你注意哦，第5小题哦，我教你们用反向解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第1小题已经算出恰1个人获胜，恰2个人获胜，恰3个人获胜跟恰4个人获胜，所以你用1去扣掉第1小题的答案，第2小题的答案，第3小题的答案，第4小题的答案，就是平手的情况了，是吧？如果你不想用反向解，你就用正向解。我下面有写，你们自己回去想想看。正向解要考虑3种情况：5同，还有什么？3同2异，还有什么2同2同1异？你们自己回去做做看哦。多简单的，好不好？正向解比较快，反向解是一种方法哦，你自己斟酌 ，OK 吗？然后看那个范例4，范例41，第16面范例41。我做 A， 你们做 B 哦，那个第16面的范例41，我做 A， 你们做 B。先看它分母长怎样哦，然后第一个先看得懂题目，就怕你看不懂题目嘛。然后我做第1小题哦，我们来研究一下什么叫 P of 5，从它的语义上去看什么叫 P of 5，你们要看得懂题目啊。分母是 n 的12次方。想想看啊，好吧？什么叫 P of 5？你们解释一次给我听，从它的文字叙述去说。5个人中，至少有2个人同1月份出生的几率 ，OK 吗？陈俊，你笑这么开心，你应该知道怎么做。没有啊。那你干嘛笑？没有啊，我是照念而已。是，可是我看你笑很开心。你看前面这几个人都愁眉苦脸，我看你笑很开心。笑很开心有个原因就是说我都准备完了，透懂了，是这样子吗？是这样子吗？应该是另外一个。正常啊，第1次准备不完正常，好吧？我们目标就第3次准备完就好，是吧？基本上前2次。我们目标是指考。不要那么没有用哦，先把学测搞定，学测上就上了。目标指考。对啊，来看看这边，什么叫 P of 5？P of 5就是5个人里面至少有2个人出生的，同月份出生的几率。那遇到这种题目，又是怎么解比较快？又是反向啊，就用全部去扣掉，5人均不同月生。那我们来研究一下分母，好不好？1年几个月？12个月，所以5个人的话是12的5次方还是5的12次方？有人说是5的12次方，12的5次方。抱歉。知道？这个你们要自己想一下，有些人就是在考试的时候会忽然搞不清楚，忽然卡住。那分子来看分子，分子最简单，5个人都要不同月生。那所以我先让第1个人选，第1个人有几个月可以选？12。第2个人变什么？11。然后呢？10、9、8，这是我教的解法。当然有些学校是教，我刚才看那个程式选是说7、12取什么5，然后再乘以什么5阶。OK 吗？然后还有什么 ？P 什么 ？P 的12取5所以看你要用哪一个，你自己斟酌哦。还有一个是 P 12取5尽量不要用 P 啦 ，P 不好用，用这个或用这个就好。所以 P 我写小一点，因为以前学校应该有些人没有教 P 因为 P 不是很好用，用的情况不多。那你们做第2小题给我看不听哥来做。第2小题变 P4。那你直接列式子哦，就是用1去扣掉，来分母是多少？1去扣掉12的4次方，分子好像是12、11、19。是啊，就这样子而已哦。好，就这样子哦。然后其他不错，像那个4、3部分法好像上礼拜讲过了，一模一样哦。只是它现在变几率，但解法都一模一样 ，OK 吗？来看看这个问题，不就 OK 吗？这非常简单哦，非常简单，应该正常来说没有什么问题。来翻面，应该是那个51分组分推，这个我就不说了，好不好？分组分推我们讲过好多次，我就不说，我们等到那个北模完以后再回头说翻面，先把重点讲一讲来，那个范例54有没有？排列组合有教过这种题目，所以我也不教了。范例54有没有错排那个什么13311464112那个我就不说了。
哦，因为排列组合都教过哦。然后我们做范例58的第二小题，骰子问题也很容易出的哈。他说我投掷一个公正的骰子3次，那请问你点数和为9的几率是多少？那我们先看分母哦。一粒骰子就是会有6个点数，所以投掷3次的话是3的6次方还是6的3次方？6的3次方嘛，哈，要记起来6乘6乘6，6的3次方 ，OK 吗？然后分子跟我讲说点数和要为9的几率是多少？好，点数和要为9，所以要怎么算？点数和3粒骰子的点数和要为9，所以要怎么算？要把它先怎样？列出来，把所有加起来是6的哦。不用哦，就直接这样写126 ，OK 吗？是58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是58题。对，58哦。135，还有什么？144，然后接下来的话看有没有列错？234，没有了。那接下来换什么？最后一个是什么？333，OK 吗？那126有几种？骰子要排列，所以126是多少？3阶，所以就6种。这个也是什么？3阶也是6种。3阶除2阶，这个是什么？3种。这个也是3阶2阶，这个也是3种。这个是3阶6种。这个是什么？1种。3阶除3阶，这个1种。所以你们帮我加看分子是多少？印象中是25哦，你们帮我加看。没错，25哦。是吧？非常简单哦，你要注意哦，骰子哦要排列哦，要排列，所以你列出来要做一个排列的动作。所以那个第一小题就自己做，点数和是5的比较少，你们自己回去慢慢做，不用现在做，好不好？因为我觉得这个很废，这种帮你们稍微复习一下就好了。点特数5也是一样排出来的。对，也是排，但它的比较少，它的就少很多哦。然后 OK 哦，翻面，范例64，我先教我觉得比较重要，然后可能会有点难度的题目，然后其他让我简单的，到时候再说，好吧？范例64这个就对你们来说就有点难。你们先看看这个游戏有没有玩过吧？看范例64，快点，64哦，64的哈。第一个，你要去看一下你以前有没有玩过这个游戏，有没有？有。所以应该很清楚了。所以第一小题应该要没有问题，第一小题是最简单的。那如果没有玩过这个游戏的话，你就很辛苦，这题就要看很久。有没有人没玩过？有没有？证据都没吗？有玩过吗？我记得有玩过吗？有玩过这个吗？几 A 几 B 的？没有玩过。有没有玩过？有看过这个题目是啊，我有玩过吗？有啊，看别人玩。有，我稍微说一下，因为有人没玩过。比如说，正确答案是1、2、3、4，那我猜2、1、6、7的话，这个叫什么？你看哦，2数字对了，但是位置错，这个叫 B。1数字对了，但位置也错，所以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2B。OK 吗？那如果我猜的是1、2、6、7，这个叫什么？2A。好，数字对，位置也对，这个就是 A。那比如说我随便出一个4、2、3、7，这个叫什么？那个好像是3B。2A 哦 ，OK 吗 ？OK 吗？好，那你们先去看第一小题比较简单，你们先自己想想看。比较难的是2跟3，那我只教2而已。第一次猜中4位数。第一次猜中就猜对了几率，这最简单。第一次就猜中哦，第一次就猜中，那你要去想看第一次会有几种答案哦。说了哦，不想浪费那么多时间哦。一开始哦，他说要选4位数，这个有几个数字可以选
9个，它的数字不能重复，所以下一个是多少？8、7、6，所以第一题答案就是9乘8乘7乘6。那正确的答案是不是有几种？1种。第一题就是这样子。然后重点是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最难。若甲第一字为4b。4B 我举例哦，比如说正确的答案是1、2、3、4哈，这是正确的。然后有人猜4、3、2、1，这个叫4B。那下一次要猜2的几率是多少？那你自己想想看啊。还要算第二次。猜4B 了，所以就是怎样？数字全部都对，但是位置都怎样？都错。所以你下次猜的时候你会怎么猜？你自己想想看。那当然分子还是一样哦，我们要解决它的。你们自己想想看哦，这个最近才教过哦，就是上礼拜才讲过的东西。OK 啊？你自己想想看哦。我说一次哦，然后你看在考什么，应该我一说出来就很明显了。你下次猜4会不会排第一位？你下次猜的时候4不会排第一位，3会不会再排第2位了？不会，2不会再排第3位，4那个1不会再排第4位，所以在考什么？上礼拜有讲过，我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上礼拜的东西。4不排第一位，3不排第2位，2不排第3位，1不排第4位，错排错排，几个错排？所以系数是多少？1、4、6、4、1。没限制的时候几阶？4个去做排列，4阶。下一个呢？3阶、2阶、1阶、0阶，然后正负正负正，很难，我觉得哦。想得到吗？你们要想得到了，因为已经教过好多次了，很难哦。我觉得第二小题很难。第三小题要怎么做哦？第三小题比较简单，你们自己回去想一下。然后等一下会提师大附中的段考，回去想想看，因为这个都是上礼拜教的东西，就看你有没有感觉。没有感觉，你这一题永远都不会，是吧？永远都不会。真的，这种题目没有，你第一题还有机会可以会，第二题这种根本就不知道怎么想，是吧？翻面咯，有一题填选题的，那题也很精彩，应该是翻面就到了哈。来，那个范例这知道什么？65，赶快，范例65。你们以前段考有考过这种填选题吗？除了附近高中有以外，你们其他学校有吗？有玩过这种？没有玩过，我觉得这一题应该就会错。有吗？有吗？没有。就是你有亲自去填过这种表吗？你们后来模考应该有填过那个吗？有吗？所以有考过那个模考的，暑假有考过，画这个，有的话应该就没什么问题了哈。进来，做看。快点啊！陈决定等下手机要给我了，你们2个手机要给我了。错。进来。好。现在第几题啊？连第几题都不知道。我在想错排的错什么题？不要在那边说。真的。上面这一题。到了不起啊！我看到在玩手机啊。告别。有一个你要吗？赶快想想看，好吧 ？Nice。我稍微画一下，我们不想画了，不过还是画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0，然后负，这个是正负。那我随便说哦，1、2好了，会长这样子。
画的很浪费时间。来啊，来，我看到这边，快点。玩过填选题的人都知道，它会第一题哦，好，填空题里面会第一题，然后文字叙述，然后跟你讲说会有几种，那它的答案形式可能就长这样子 ，OK 吗？就这样子。那如果你算出来，算出来答案是13好了，算出来答案是13，所以这里就填多少？1，这里就填多少？3 ，OK 吗？没问题吧？那如果你算出来是-3的话，那就很清楚，这个位置就填什么？这个位置就填什么？-3，就这样子 ，OK 吗？好，那如果你算出来是这样子的话，算出来答案是3的话，你就会怎么填？03，好，就会03，对不对？啊，不会有这种答案吗？对，说对了，我是唬你们的。如果你算出来答案是3的话，就代表你算错了，因为什么？不是填03哦。知道，这代表你自己算错，知道？它如果你的答案是3的话，它只会给你一个空格而已哦，知道？所以填选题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用来验证你有没有算错，知道？知道？所以来啊，我们得到一个结论哦。看到这边，如果它的答案是1、2的话，这个1有2种可能，一个是什么？数字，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符号。可是不可能为0。对，那1如果是数字的话，1就不能怎样选到0 ，OK 吗 ？OK 吗？好，所以你们自己现在想想看哦。我现在他说我们现在看题目，他说他现在答案是长这样子。哦，他现在答案是长这样子，那我第一次要用猜就猜对的几率是多少？所以我们要去把它答案的组合找出来。那我们现在先来研究一下，就我刚才讲的，1有2种可能，1是什么？数字跟什么？符号 ，OK 吗？所以我们先讨论1为数字的时候，那我们刚才有讲过喽，同学哦，1是数字的时候，1就能不能选到0？不行哦，所以后面注明一下哈，1不能为0，要注明起来啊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出来不错哦。那1不能为0的话，1就有几个数字可以选？几个数字可以选？9个。那2跟3都可以选到0，所以就几种？10乘10，所以这个就900种答案哦。光1为数字的话，就900种答案哦。然后我们再加1如果为符号的话，2种。那1如果为符号的话，2就会有限制。来，大家看看这边。1如果是符号的话，2就会有限制，2就不能选到0 ，OK 吗？不会有什么正负03这种答案，知道？可以理解吗？好，所以这里就要注明哦。1如果代表符号的话，它的下一位就是2，2就不能选到0。所以这个就几乘几乘几啊？找一个人回答，一个好。1如果是符号的话，1就几种？2种。那2就几种？不能选0，所以就几种？9种。那3可以选到0，所以有几种？10种。所以这个就多少？180。所以加起来，你发现总共会有几种答案的组合？1080。那你猜对的几率就多少？1/1，是吧？猜不中的，我觉得不太可能，好吧？看我们题哦，我觉得这一题出来不错。OK 吗 ？OK 吗 ？OK 要翻面哦。有一题是去年我看成品的那个103的考过了，但是这一题我不太想教，你们自己回去做。战力70，好不好？去年的那个北模的题目就不说了，这个你们自己回去做哦。或者我给你们答案好不好？第一题就是三颗骰子，所以分母就是什么？6取3 ，OK 吗？然后第一条题是什么 ？A 小于 B 小于 C。都写了，我就讲一下好了。那个范例70，
注意哦，这是去年北模的哦，它出在那个什么多重选择题。来，我现在一粒骰子3次，点数分别是 A、B、C， 那我要求 A 小于 B 小于 C 的几率。这在考什么东西 ？A 小于 B 小于 C， 所以数字能不能重复？不行。A 小于 B 小于 C，A 是最小 ，C 是最大，所以要不要排列？它已经规定说 A 是最小 ，C 是最大，所以需不需要做排列？不用，所以这在考哪一个？不用排列，然后不能重复哪一个东西 ？C 没错，所以分子就是 C6取3，抄写，可以理解吗？数字不能重复，不用排列，所以就是 C。那我们看第二小题哦，如果现在多了一个等号。来了，多了一个等号，所以数字能不能重复？可以哦，数字可以重复。一样 ，A 是最小 ，C 是最大，所以需不需要排列？不需要，所以是考哪个东西？快点自己想一下。可以重复，但是不用排列是什么东西 ？H， 北大有人都讲得很好，所以第二小题是在考 H 的什么？6取3 ，OK 吗？然后第三小题是不是有一个有等号，一个没等号？没错。这个是可重复，不用排列。哪一个？对，可以重复，不用排列，所以就是 H。上面这个是不可以重复，不用排列，所以就是 C。你自己要搞清楚哦，因为我觉得这很简单哦，像现在高3的这种应该很简单。那稍微活一点，一个有等号，一个没等号的，怎么办？把它拆成 A 小于 B 小于 C， 或 A 等于 B 小于 C。看懂吗？一个有等号，一个没等号，就把它拆成这样子跟这样子。它这个就是什么？第一个 C6取3，或就是加 A 等于 B 小于 C 呢，就是怎样？不要理它，把 A 拿掉，所以变成 C6取多少？2就好了，取2个出来就好了，知道？是去年的哦。那我就觉得这个很简单。啊，这个已经排不到。把它移过来一点，这样就排到。可以理解吗？没有等号的是 C， 有等号的是 H。好。OK 啦。OK 的话，翻面哦，应该就没了。其他的我们等到那个北模考完再回头说哈。我们下礼拜要带那个排列组合哦，2本都带哦。下礼拜要把那个排列组合我们没有教的题目再把它补回来，知道好。然后翻面，接下来换那个主题3了，赶快哈。翻到第32面哦。条件几率，然后我也是带个几题就好了，不全带。来吧，条件几率你要先把它的意义先把它了解一下。那去年好像有考一题条件几率哈，然后我们先来填第一点的空格 P B and A 来，看这边，第一点有这个 P B and A 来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在发生谁的条件下，然后我要发生谁的几率，看懂吗？在发生 A 的条件下，我要发生 B 的几率，所以这个 A 是代表条件啊，条件是放在这边，然后我要发生 B 的几率哦，好，要把它稍微记一下。PBRA 的意思就是在发生 A 的条件下，我要发生 B 的几率。那公式是什么？分母是什么？你们看好印象？分母是放 A 还是放 B？A 要放条件，然后分子就是 A 跟 B 的什么交集 ，OK 吗？请问一下，那N 是代表什么？个数。那你也可以用几率去算 ，PA 分之什么 ？PA 减 B， 这两个都差，好吧？有些题目用这个做比较快，有些用这个做比较快。做题目了哈，做几题自然组的题目。
然后可能会有一点点难度啊。下面。先跟你们说哪几题哦？那个范例5与范例7做这两题，那我们都讲贝氏定理。范例5、范例7，出的都很赞哦，出的都很好。OK 吗？你们先看范例5啊，他说有9个同学，分数是30、40、60、50、70、80、60。90、60，所以你发现哦，这9个同学里面，好像有几个60分，3个60分哈，60，然后70，然后什么80、90，就这样子，有3个人同分，而且都是60分 ，OK 吗？先把它排列。不用动，那先看看题目哦，我们先命名好不好？来啊，他说我现在从9个人里面选3个人出来哈。我现在从9个同学里面选3个人出来，那注意看这边哦，准备画底线哦。若已知所取出的3个数中有一个叫70分，假设这个叫 A， 快点。若已知所取出3个分数中有一个为70分，这个叫 A。然后则在此条件下，来把这个画起来，3个分数的中位数为60分，这个叫 B。3个分数的中位数为60分，这个叫 B。所以这一题就是要求什么？就是要求 PB 扬 A 咯 ，OK 吗？所以这一题就要求 PB 扬 A。然后公式就这个哦，直接写哦 ，NA 分之 NA 解 B。那我们现在研究一下什么叫 NA。你们看 A 代表什么意思？我取3个人出来，里面有一个是70分。那我们上礼拜有讲过什么天乐韦伯那个有没有？9个同学里面，我本来选3个人出来，那这3个人里面那个考70分的一定要取走，所以就代表其余几个人抓几个人出来的意思。8个抓多少？2个 ，OK 吗？其中有一个70分要被选上，那就是从剩下的8个人再抓2个人出来意思，所以分母就最简单，C 8取2。那现在我们看分子哦。分子就比较难一点点哦。分子就是你抓3个人，其中有一个要70分，而且中位数要是几分？60分，2个的交集。那你们想想看要怎么做？有点难哦，自己想一下。那等下找一个人来回答。啊，顾云哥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想想看，然后你要想想看，哦，60分有3个人，要往这个方向去想。然后我已经确定有一个是70分，一定不能选80、90。没错哦，对的，所以还要想什么？要考虑什么情况？一定不能取80、90的，好不好？但是60分有3个，主要考虑什么问题60。对，一个60跟什么？2个60，所以啊，我把它写在这边，有可能是2个60，一个70的 ，OK 吗？这样子 OK 吗？有没有中位数是60分？有。那还有一个什么？一个60。一个60，一个70。对，然后另外这个从30、40、50里面抓，主要考虑这2种情况。那我们现在解决这个，这个最简单，我已经确定70取出来了，现在60要抓几个出来？2个啊，考60分的有几个人？3个，所以就是说C 3取2，哦，这个就是 C 3取2。隔壁这个呢？要抓一个60分，然后30、40、50也要抓一个出来，所以就是什么 C 3取1再乘以什么 C 3取1，就这样子而已啊。好，我画个图你们应该就知道了啊。要注意哦，遇到这种题目要考虑一个60跟2个60啊，甚至有些题目还要考虑3个60，这题不用啊，这题比较简单一点。然后你们看范例7，出的也不错，这种都是自然组的。
出的都算不错。OK 吗？自己做看哦，我今天去上个厕所。不要全部吃完啊。夸张。手短。列出来了吗？